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最近江西省委的领导在视察景德镇某研究所的时候呢，媒体曝光了几张他们展台上展出的直升机的模型。那么其中一款呢是隐身直升机，还有一款外形就比较怪了。它到底怎么来定义它？是直升机呢，还是飞机呢，还是垂直起降飞机呢？我个人看法，应该说它叫直升飞机，它既具有直升机的功能，也具有固定翼飞机的特点。从公布的几张前后左右的照片呢，我们可以看出来，它的设计非常有特点，可以说某些方面具有创新意义。从机头上看，它跟战斗机差不多，采用了隐身设计，菱形的机头截面。但是它是一款超音速的战斗机吗？从布局情况看呢，又不太一样，因为它采用的是非常少见的串列式气动布局，也就是前翼和后翼两个机翼的翼展差不多。那么这样的一个布局形式，可以说有它的特点，翼面积相对来讲比较大，翼载荷比较小，空中机动飞行的时候呢，应该说可以获得比较好的气动特性。那么这仅仅是它的特点之一，它第二个特点是每个机翼上都有3台发动机，前后2套机翼一共有12台发动机。那么这些发动机是什么样的？是喷气式的，还是涡桨式的、活塞式的呢？都不是，是电动的。那么电动的发动机在飞机上应用是非常少见的，无人机现在用的比较多，但是有人驾驶飞机用的很少。而这款模型我们看出它是有座舱的，像一个战斗机的座舱。那么显然它是有人驾驶的垂直起降飞行器。那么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前后2个机翼它都是可以偏转的，但是跟美国的 V-22 鱼鹰这款垂直短距起降的飞行器呢不太一样。因为鱼鹰只在翼尖上设了2台发动机，这2台发动机可以向上倾转，或者是向水平方向倾转。为了实现垂直起降，这2台发动机的功率呢非常大，在垂直起降状态下，左右发动机的转速，另外它的变距都要完全保持一致，才能够维持平衡，否则一旦产生了动力升力差，飞机就会倾覆。那么现在这款新的平台采用了12台发动机，它们也是可以倾转的，但是不是单独倾转，而是随着机翼一块倾转，前后机翼带着发动机一块转向垂直方向。这么多台的发动机，只要螺旋桨在旋转，就能产生很大的动力升力，就可以把这款作战飞机垂直拔升。当然它的功率呢要求比较大，产生的拉力一定要大于飞机重量的1.3倍以上，才能实现垂直起飞以及空中悬停。但是它和 V-22 鱼鹰最大的区别在哪儿呢？不仅仅是发动机转，连机翼也转。这样做有什么好处，有什么缺点呢？首先，像 V-22 鱼鹰这样的只转发动机不转机翼的方案，它会带来比较大的升力损失，因为螺旋桨的滑流向下排气的时候，有很大一部分是要打在机翼上的，会产生负升力。那么在垂直起降和悬停状态下，滑流最好是都能用于产生动力升力，你损失一部分，显然就需要有更大的功率来进行弥补。如果和机翼一起旋转，滑流打在机翼上的面积是非常小的，因此动力升力损失很低。这个是这个方案比美国的 V-22 好的地方。当然它也有不足的地方，就是整个机翼旋转它的结构强度保障要比 V-22 那个方案呢稍微复杂一点，因为所有的力和力矩都要集中在这根转轴上，转轴的设计就相对来讲比较复杂了。那么这个新的平台的设计还有什么特点呢？它和 V-22 不一样的地方是，它采用的是电动机。电动机的好处是转速的调整非常精确，采用先进的电调操纵系统，就能把这个10几台发动机的转速完全调整一致。当然，我需要对它进行微调、进行姿态控制的时候，也可以通过转速的变化进行相应的操纵和控制。而 V-22 这种垂直短距起降飞机它2台发动机要保持转速相等，就必须通过一根大轴把这2台发动机呢连起来。这还不算，一旦有一台发动机发生故障的话，飞机很可能还会摔掉。于是呢，它增设了第3台大家看不见的发动机，放在哪儿呢？放在机身里面。如果有一台发动机突然停车了，那么放在机身里面这台发动机呢，就可以迅速的
补上它的空缺，以保证旋翼的转速或者是产生的动力升力呢保持一致。从我们这个设计方案看呢，确实是有它的优点。而在空中平飞状态下，不需要这么多功率了，那么中文设计的这个平台就可以关掉几台发动机。那么关掉的这些电机，如果上面还带着螺旋桨，也会产生比较大阻力。他们采用了一个新的设计方案，就是停转的电机上的螺旋桨是可以收放的，收起来以后紧贴在发动机舱侧面，这样的话就可以大幅度的减小阻力了。垂直起降的时候可以用12台发动机，而平飞的时候呢，只需要用4台发动机就行了。它的好处是，这个做巡航飞行的时候耗能低，留空时间长，这个应该说跟直升机相比意义还是比较重大的。再加上它的飞行速度要比直升机高，这样的一款直升飞机可以说是在技术上有重大突破，比直升机飞得更高、更快、更远，当然载战能力也会更强。那么为什么讲载战能力呢？因为从外形看，它是个作战飞机，它的最大飞行速度能达到多少呢？我估计起码要比普通直升机提高1倍，大概在每小时600公里这么一个范围之内。当然，这个速度呢要比一般的喷气式强击机要低一点，它是介于武装直升机和喷气式强击机之间的这么一个平台。这样的一个平台，它属于什么样的战机？其实呢，早有人给它定名了，应该叫做战场飞机。这种战场飞机使用非常灵活，既可以在岸上的机场垂直起飞降落，也可以在2栖攻击舰上使用。因此，它的作战功能或者是它的使用范围要比一般的固定飞机更宽更广，它又具备直升机的能耐。如果这样的一个平台研发成功，可以说是目前世界上第一种真正能够投入使用的具备垂直短距起降能力的战场飞机。那么到那时呢，中国又会在航空领域取得一个新的突破，在这个方面呢，创造一个世界第一。我们期盼着这款新设计的垂直起降飞行器能够早日研制成功，为我们国家军力的提升贡献出它的力量。好，今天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感兴趣的朋友，我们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交流讨论。我们下期再见。